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白。今天我们来看短篇同人漫画《鬼柱合蝶》第11弹。这作品是由很有才的月影老师绘制的哟，感谢老师的授权，很推荐大家去关注他脸书主页的。那故事开始的。嘣！今天的列车上，每位乘客都发出了沉稳的呼吸声，但有一些人却带着目的地走向了这些熟睡的乘客。那些人都睡着了吧？很像是。等一下，那边那个。这是讲他是那种睡觉了会睁着眼的人吗？蝴蝶，再来一口。蝴蝶，他倒向隔壁的漂亮女孩了！漂亮女孩，快逃啊！再来一，挡开了！好机警，就连睡着了还启动了危机本能。虽然外部的样子很让人感到在意，但是进攻小队还是趁机潜入了义勇的梦境里。看来梦境里的样子挺正常的。在被本人发现之前，快点找到并破坏精神核心吧。走着走着，他突然在义勇的梦境里看见了一望无际的萝卜田。为什么？然后他抬头一看，在天上游着鲑鱼。为什么？那是啥？精神核心？这个人的精神结构到底是怎样的啊？就鲑鱼萝卜鲑鱼。看来义勇的梦难易度5颗星啊！我们一起为这在义勇梦境里被精神攻击的女孩默哀1秒钟吧。让我们来看看蝴蝶这一边。而在梦境里，蝴蝶宛如回到了他最喜欢的童年时期。小忍，你还好吗？姐姐？你怎么在发呆呢？下一瞬间，蝴蝶紧紧抱住了香奈会。阿拉，怎么啦？没有啊，我只是觉得好像做了一场梦。如果是梦的话，蝴蝶希望自己不要醒来。不要紧吧，小忍，富冈先生来见你了哦。富冈先生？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你们是恋人啊？我在做噩梦吧，小忍。刚刚的宣言收回，蝴蝶已经迫不及待想要从这噩梦醒来了。突然，蝴蝶身后传来了一道声音：忍，早安啊！你谁啊？今天天气真好呢。忍，你今天还是一样美呢。姐姐小心，这个富冈可能是鬼假扮的。小忍，后面会怎样发展呢？我们一起来期待下一集吧。
以上就是这一次内容啦，可以关注夜莺老师的脸书主页，小伙伴们看完记得订阅频道分享哦。那我是大白，我们下次见喽。